朋友們，渣們今天說的這期故事撲朔迷離。整件事情呢，我看了半天都沒有把整件事情捋順。但是呢，我還是跟渣提供故事的這位朋友研究了半天。我說，你認為你說的這個故事整體來龍去脈，一切事情的引發，是不是跟你結婚這天晚上看到的這個黑衣怪人有關係？但是渣們這個名叫夢瑤的聽友，他跟我說也不能完全這麼說。他曾經也這樣想過，但是他說我也找不到一個完全的規律來，只是打結婚這天晚上入住了某家酒店，從這天開始後邊而好長一段時間就不太正常了。你聽到這兒的時候幾乎聽不明白這是怎麼回事兒，你別急，馬上我把他這件事兒給你從頭到來。他的這個故事渣們剛才說了，得從他結婚前的這天晚上開始說起。他在結婚前的這天晚上，老公這邊呢，幫他們家人安排了一間5星級的酒店。由於當時婚禮呢也是要在這間酒店進行，所以為了方便就開了這麼一間房間。新娘子等於提前一天就入住到了這酒店了。當時陪着新娘子的有自己的外婆媽媽，還有表哥。由於當時開的這房間呢，是個5星酒店的大套間，裏邊而是2間房子，一個不用說了，肯定得給新娘子安排好了。另外一個就是外婆和媽媽住，表哥呢睡在客廳的沙發上邊兒。當時根據當地的一些民俗必須得有個男人，就是家裏的男人，哥哥弟弟怎麼的在這兒陪伴着，好像這是他們當地的一些說法，這些渣也就不清楚了。但是這本來這天呢一切都挺順利的，可是到了當天晚上，他說我自己一個人在我的房間裏邊睡着覺，然後應該是晚上10點多鐘左右，就聽見有人拼命地砸我的門，把我從夢中給驚醒。醒來之後一聽，一邊敲着門，一邊而這門外邊是外婆在喊我馬上起身過去開了門。外婆慌慌張張的站在門外，告訴我說讓我趕快收拾東西，閂門換房間。我當時挺迷糊的，本身睡得就沉，再加上外婆當時濕了，慌張的我就問外婆乾嘛換房間乾雜麼外婆說你別管了，渣趕快得換房，我們已經和酒店談完了，快點收拾。這個房間是佈置過的，收拾起來是非常麻煩，不能說是按照分房佈置，但必定辦的是喜事兒，裏邊兒貼了喜字兒整體弄得挺漂亮的。我當時就特別不高興，外婆，這是那誰他們家定的，這渣換了不合適吧？怎麼了你們？然後外婆呢，當時好像有話不想跟我說，但是再加上我是一再的逼問，把外婆弄沒切了。這時候我媽和我表哥已經不在這房間了，我媽跟我表哥好像已經到準備要換的那個房間去了。外婆在這兒磨嘰了半天，先是搪塞我說那意思讓你收拾，你就快點收拾，聽話就完了。但是我已經是大人了，不像小時候了，家長讓乾雜麼就乾雜麼，我還是繼續逼問外婆，最後把外婆擠了的沒招兒了。外婆只得告訴我說，這房間鬧鬼。我當時一聽怎的一下，再加上外婆的這個面部表情說話，當時這個情況馬上我也害怕了，頓時我就默許了。外婆那我說是雜麼都沒有再問，當時我也不敢問了，轉過頭就開始收拾自己的東西去了，然後再接下來收拾了，可能得有20分鐘，大概是在11點多左右，就按照酒店人員的指引就換到了隔壁的一個套間，其實也不是隔壁，中間隔了一間房，換過去之後呢，弄得我們幾個人，表哥、我，還有我媽，還有外婆，我們4個人是無比的驚慌，再加上本來明天就結婚，
我睡覺就睡得不踏實，有點兒興奮，又出了這檔子的事兒，乾脆到了這新房這邊兒就睡不着了。進了新房之後啊，我也不敢問，我害怕。我媽呢，在那兒也是神情特別緊張，表哥咋咋呼呼的，貌似就這麼一個男的，他得保護我們，直接呢，把沙發挪到了大門口，他跑到大門口睡去了。你說這大結婚的當天晚上鬧出這事兒來，你想一下我是怎麼心情的？然後這接下來隔了這麼一會兒，外婆跟媽媽呢就說讓我先睡去，明天還得舉行婚禮，但是我怎麼睡啊？我肯定得先問外婆到底出怎麼事兒了，可是外婆她就不跟我說，就是說讓我睡覺去。而且還讓我媽跟我一塊兒睡去，我有點兒着急了，我呢就當時有點鬧情緒了，不是你們得告訴我出怎麼事兒了才好好的，怎麼就鬧鬼了呢？表哥一看我當時有點兒急，馬上過來說我，不許跟外婆這麼說話，剛才真出事兒了，明天你結婚，等以後結完婚再說，先把婚禮辦了。有我們在了，你別怕，你快睡覺去。表哥比我大好幾歲，從小我還是有點害怕他的。表哥這麼一說我也沒話了。我呢就跑房間裏去了。進到房間裏，我媽沒跟着我跟外婆在外邊兒，我就拼命的喊我媽媽一進來我害怕。我說話的這功夫，我媽跟外婆在外邊爭。在刀郎着怎麼東西被我打斷之後，也沒說怎麼就進到房間來了。到了房間就沒有外婆和表哥搗亂了，這必定是我親媽。我外婆那個脾氣啊，說實話一直跟我也不能說是不對付，反正我們娘兒倆之間經常吵怎麼的。但是我媽不一樣，我媽相對較溫柔。來到房間把門關上，我呢就開始問我媽了，媽，剛才到底出怎麼事兒了？你看我外婆的脾氣，都不讓人說一句話。我媽聽完之後呢，就對我比出來個手勢，示意着讓我噓小點聲，先別說。然後呢，指着床讓我先躺下去，好像是意思告訴我說躺那兒我再告訴你。然後我就跟我媽躺在床上了。我媽就小聲的給我講出了剛才發生的事兒。聽完之後我不恨我外婆了，我覺得我外婆強勢是對的，看來是真的出嚇人的事兒了。這事兒是怎麼回事兒呢？是剛才我在睡覺的時候睡着半截覺，外婆跟媽媽也在房間裏邊迷瞪着，表哥也在客廳迷瞪着，然後外婆起來去洗手間，當時呢，就聽見洗手間裏邊貌似有人洗澡的聲音，不能說是開着水龍頭，但裏邊已有動靜。外婆馬上就回頭朝沙發上看，不對啊，剛才出來的時候我媽在熟睡，表哥也躺在沙發上了，這洗手間是誰啊？那不用琢磨了，那肯定就是我了。所以外婆呢，走到了洗手間門口就開始跟我說起話來了。當然了，那是她認為的，我那裏邊而不是我。外婆就站在門口說：哎呀，還沒睡呢，幹嘛呢？又上洗手間折騰啊！老太太們就這樣說話，但裏邊上廁所的那個所謂的我不理外婆。外婆有點兒着急，直接就走到洗手間門口去了。洗手間的門當時是半掩着的，外婆伸手就把這門推開了。這一推開門，外婆說：只見洗手間裏邊已站着個人，這人嚇人極了，全身上下黑，跟拿炭做的似的，個子不太高，有個不到1.6米的樣子，背對着外婆站在洗手間裏邊兒，頭看着洗手間的馬桶。然後好像有一隻手一直在爬拉馬桶的蓋子，剛才傳出來的聲音就是這個聲音。外婆這麼一推門，一看到他，馬上驚呼了一聲。
這，然後隨手就把門給關上了。當時外婆嚇壞了，轉頭就跑到客廳，表哥旁邊站着了。此時的表哥正在熟睡呢，外婆立馬拿手捅咕表哥：大善，大善，醒啊，快醒啊！沒兩下，表哥讓外婆捅咕醒了，迷迷瞪瞪的起來。姥姥，怎麼了？發現呢，廁所有個人，好像是個鬼。表哥一聽，剔兒精靈起來了，雜麼姥姥，鬼真的就在廁所裏邊呆着呢。馬上表哥坐起沙發來，拿出了男子膝蓋的那一面，沒事兒，姥姥，我看看去，隨手從旁邊抄出來個東西，不知道抄的是雜麼，奔着廁所就去了。然後表哥走到廁所門口，暫定了這麼1秒鐘，砰一下把門推開，只見那黑色的人還在廁所裏邊站着。頓時間表哥就大吼了一聲，我操！吼完是隨手把手裏拿着這個東西朝着廁所裏的人就丟進去了，好像是個煙灰缸。媽媽當時不知道碎的是雜麼東西，哇的一聲，那玩意就砸碎了。砸碎的同時，表哥也往後退，然後又隨手一腳把門給踩上了。踩上門之後，表哥雙手發抖，向後倒退，退到外婆的身邊了。這會兒由於腦子動靜特別響，外婆的門沒關着，把媽媽也吵醒了。媽媽這才出來的，出來之後問他們出雜麼事兒了。外婆就跟媽媽現在給我講故事一樣，拿手對媽媽，拿手比着噓，別說話，來鬼了，給我媽當時嚇得，然後就沒有人再敢靠近廁所了。隔了可能得有這麼好多分鐘吧，廁所裏邊是一點動靜都沒有。三口這才一人拿着個東西到廁所門旁邊看一眼去，到了廁所旁邊，還是表哥膽兒大，拿一個衣架，就是5星級酒店那大木衣架，把門給捅開的。捅開之後裏邊空空如也，除了表哥打碎的那個玻璃器皿以外，雜麼都不見了。然後媽媽他們3人呢，當時是喘着粗氣。媽媽就問外婆和表哥：哪有鬼呀？沒看錯吧？沒鬼吧？有鬼！那個3姨，我跟你說我都看見了。外婆沒胡說八道。我媽聽完之後一看，看來真有鬼。我媽頓時害怕了，當時就躲到了表哥的身後。表哥領着我媽，領着外婆就回到了沙發上面，小聲的開始講起剛才的事兒。我媽這才把剛才一五一十了解清楚了。當時我媽就跟表哥商量，不行給酒店大堂打電話吧，這酒店裏邊而外出這孩是兒呀，揸別回來惹上這結最大，結婚的趕快讓他給他換房。可這接下來電話打過去，萬萬讓他們3沒想到，本來還想辦法給酒店的解釋一番，得跟人交涉啊，再好好，你住一半換房，這不合適。但沒想到的是，酒店當時就答應，好的好的，貴賓你別急，馬上我們派經理上去給你調事。不一會兒，一個經理帶着3個男的就跑到酒店上來了，而且手裏邊拿着房卡，說給他們調配到隔壁的房間。這會兒我也就醒來了。這件事當時我媽給我講完，我聽得我一身雞皮疙瘩，我就問我媽：媽，你說我這明兒結婚，今兒鬧鬼，這是怎麼回事？不會遇事雜麼吧？我媽就告訴我，別擔心，8成跟他們酒店是有關係的。這一天的這件事兒就這樣過去了。轉天的婚禮一切順利。我呢，並沒有給我老公講這件事情，我真的跟我老公講這件事兒，是我們倆結婚呢，可能得結了20多天了，過了蜜月期我才給他說的。我老公讓我別怕，說別想這麼多，
沒事兒，沒事兒，這事兒也就完全忘在腦後了。但是當時我媽給我那番描述，就是描述的表哥和外婆同時看到那個黑東西，一直藏在我的心裏邊，甚至有時候我作噩夢也能夢到那東西。我媽也不是像海哥這樣專業講故事的，齋也不知道怎麼回事，她能給描述的這麼清楚，這玩意兒一直就藏在我的心裏。本來我覺得這事兒似信非信，說實話，因為我沒看到，但是很嚇人，沒有說真正的在我心裏邊把它當成一件多大的事情。可過了些日子，我跟老公結婚有這麼4-5個月的時候，我也見到了，我見到的這個東西跟我媽描述的是一模一樣的，而且把我嚇壞了。這事情是發生在怎麼時候呢？發生在我跟我老公正是兩人談好決定要孩子的時候。這些是我們個人夫妻的隱私，就不給大家說了。在之前呢，我們兩個人在一塊兒夫妻生活呢，都會有避孕的行為。但是經過我們倆的商量，覺得要個孩子也沒事兒，就算我在家帶2年孩子，以後還可以再上班而去，所以就決定開始準備要孩子，就停止了避孕的手段。可是自打這避孕的設施一旦取消掉之後，我們準備要孩子有這麼一天晚上。這一天晚上，老公不在家，外出去北京出差了，我一個人在家。可是到了晚上憑空無奇的，沒有任何的先兆的前提下，我就是跟往常一樣起夜去洗手間。當時我任何心理準備都沒有，不過還好，多虧客廳的燈是開着的，因為我晚上害怕，到了洗手間大門迷迷瞪瞪，我還揉着眼了就把門打開，剛一打開門，就看到洗手間馬桶上面那小水箱上坐着個人。這人我一看到他，頓時我就嚇壞了。這不，我媽說的那像他一樣做的那個人嗎？這人真的跟我媽講的是一模一樣，個子小小的，像是個小男孩兒，或者說是15-16歲的男孩子，挺瘦的，全身上下漆黑，身上特別的瘦，整體根本沒有一塊兒是人類的皮膚，全身上下貌似都像燒焦了的木炭。黑乎乎的，就坐在我家。在後邊的日子裏，是好長一段時間我都怕黑。不過這不是關鍵，關鍵是我老公對這事兒一直半信半疑，總覺得我只是做了個噩夢。可是我不管他信不信了，反正那段時間我絕對不能跟他要孩子。我可害怕那小木炭那個東西跑到我家來，誰知道他到底是個怎麼玩意兒啊！好了，小伙伴們，這故事啊，給大家講完了。那得了，小伙伴們，今天渣就到這兒了。感謝你的收聽和陪伴，朋友們，我們明天晚上再見。